好，海口110。你好，重庆110。你好，兰州110。你好，长征110。你好，福州110。有警必应，风雨无阻。收到，收到。手机呢？现在赃物在哪？现在对你进行口头传唤。他们24小时在线，他们守护着安全线、生命线、希望线。我们会保护你。你现在人在哪儿？你们管不管打我？那人管呢？城市110第二季天网栏目即将播出。你好，兰州110报警讲。喂，你好，我们家二楼这个确实晚上把我骚扰的我受不了了，我们就因为装空调和装挡板的事情发生了纠纷。你说你咱们这个事咋处理？我没咋。不是打人这个事情，你咋不打人怎么？那没有处理、啊。你刚才不是扯淡？那我把那个拆。打人怎么处理？你先承认咱们，我才把你往里面拉。我没有承认，我没承认。那把那把那下来，录像。警察，你们坐重。录下来。他先然后看一下。我晚上去验一下门上有没有指纹，好不好？你先承认说你先砸的门。看一下门上有没有指纹。你承认你砸的门。我们正常看一下。哎，敲门呀！就是因为装空调、装这个雨板的这个事情，是对不对？对，都是成年。然后我了解到呢，就是因为楼上楼下一楼和二楼的一个安装空调的一个简单问题，一楼的这个群众呢，他要装修安装空调，这个空调外挂机因为地理位置安放问题，所以只能就是安在二楼的这个住户卧室这个窗户下方。二楼的这个群众害怕有这个噪音影响到他们休息，所以就不同意，所以一楼的这个居民呢，就找到二楼的居民发生一些争吵，然后并且有一些推拉行为。因为当时双方情绪都特别的激动，所以后面我就决定把他们双方带到所里面进行进一步的调解。大晚上来拿着钱敲门又砸门，我带门都带不上。去验一下门上指纹，他拍的我的指纹。大晚上11点呢，把我从家里拉。你大晚上谁敢动？你打我！你到我们家门来拉我？你打我是假的吗？验一下射。你们这么欺负一个老实人，谁欺负谁？谁欺负谁？我门都带不上，你不让我带门，非要晚上给我看。再把我吵了，你把我拉进家里，我兄弟不想让你在家里打我。我看你有多大的本事，再不说丢人死，真把丢人死。我看你有多大的本事啊！啊！你让我说好吗？哦，你也喊，一个砸了门了，一个骂了人了。哦，那就继续。我看你们能喊到几点？哦，我看你们能喊到几点？我们警察来，他不让我带门，后面完了，我报警都他们才下去。我们警察来了之后，你让我们解决了吗？啊，你给我说话的机会了吗？我刚才把所有事情给你们还原了一下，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想告诉你们双方，事情非常小，非常小，完完全全可以双方坐下来去解决，双方协商不了，咱们问一下物业，你安这个雨棚合适不合适？如果物业不知道，咱们去问一下社区。社区不知道，咱们可以问一下街道或者有这个法律援助，这些途径都可以走。甚至你觉得我要跟他吵了，或者他要跟我吵了，或者他砸门了，我可以不开门，我可以避免我们之间的这个冲突，我直接打110报警。我们到现场以后，你可以再把门开开。这是一个成年人、有文化的人的做法并不是说他砸我家门了我骂他了啊。有意思没？吵得我嗓子都疼。对呀、吵你嗓子，吵得我嗓子都疼了。你吵那么大声那么厉害的你都贴到他脸上吵了。然后呢，能证明什么？证明你是男人，证明你个子比较高，还是什么？不是吵，他在不停的。当时我用了差不多一个多小时的时间，给他们双方摆事实、讲道理，平复他们的情绪。我看他拍的这视频很清楚，小伙子把这视频放出来给他看一下。你那胳膊是怎么把人家脖子缠着拉进去的？没事，我把你的问题一项一项的列出来，然后我一项一项的给你解答。我今天晚上一项一项的给你处理这个事情。好了，把手机收起来。把我整成这个样子。就是过程中稍微有点思考的动作了，是吧？欣赏吧。哎呦，都出血了，不行了。你干啥、啊？好了，那个啥，干啥、啊？好吧，那我们那个啥，我们走程序，我们走程序，好吧？那走程序，我们走程序，好不好？你比哪年长吧？你过去说，哎呦，不好意思，兄弟，这个事情是不是就完了？
你非得握脚，哎呦，都出血了，得赶紧看。这是你应该说的话吗？我只是问了你一个问题，说他的脖子是怎么造成的，你说你不知道。嗯。现在看了视频以后，你现在知道不知道？那也被你证明那个伤势了。今天这个事情你们可不可以处理？可以处理。我想说，他不是说要你愿不愿意调解？愿意调解啊。你这边愿不愿意调解？不愿意。不愿意。啊、他脖子上这个啥？带着办案区双方做材料。没事，我们会依法依规的给你处理这个问题，绝对保证你们双方都满意。来，我们做什么？这是有个证据。勒他这个脖子。邻里之间的这个矛盾和纠纷是我们派出所首先要处理的一个问题。矛盾纠纷不要上交，尽量不要因为矛盾纠纷造成一个更大后果。所以我们给他们双方开导了一晚上。说实话，有点小事浪费了警务资源。在这里，我想给咱们的人民警察，说一声感谢，也一声抱歉吧。那没事。然后今天这个事情发生肢体冲突，是我们的不对。就我和我老公一起对这个小伙子非常诚恳的道歉。希望你能原谅。希望你能原谅我们两个吧。有个表示就是那个啥。好多事情就是个态度问题，其实对，是个态度问题。然后我就觉得，因为小伙子他说了他的这个脖子是疤痕体质，我明天得让这小伙子去医院看一下。如果这小伙子呢，如果说是因为自己的工作耽误了，到时候我们的误工费我们看着，人家是怎么我们给大家结掉。然后呢，这个就是小季的这个房子，这个后面经过我们一点一点的撮合，就包括他这个空调位置。往下一点或往左一点，不管怎么说，最终的结果是好的啊。他们最终达成了一致，针对这个空调的摆放位置，矛头解决了。在这个推搡的行为，双方是也是都是故意追究对方的这个行为，所以达成了一个谅解。其实我们平常遇到的这种矛盾纠纷非常多，甚至比这件事情还小的一些矛盾纠纷都有。我个人在这个公安工作当中认为吧，就是大家呢，首先就是说以一个理智平和的心态遇到事情去处理，不要就是说很情绪激动的这种方式去处理，会比较好。你好，兰州110报警，请讲。你好，兰州110。我们兰州110是兰州公安的一个品牌警务，也是平安兰州建设第一张亮丽名片。我们110报警服务台不光是解决群众的一些诉求，对这个纠纷类的警情，我们和这个12345便民服务热线就建立了一个双向联动的机制。然后我们同时段的一些警情就开始比对碰撞，就发现比较极端的或者是重复类的警情，可能敏感或者多次报警这一类的警情，我们就会第一时间去推送到相关部门、综治部门去这个协调解决。这样的话，避免会造成民转治或者民转刑问题的发生。12345有传真。好。鼓楼区金泰新村石樟树楼下有住户基本每天晚上吹萨克斯。现在为您转接工单联系人，请稍后。喂你好，我是福州市公安局鼓楼分局东街派出所的。对，我们今天有收到你这边的一个12345上面的一个诉求件嘛，它一般每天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有点钱我们都没说什么，都快十点了，好嘞，行，那个我们这边加强巡逻一下，看一下有相关情况，我进行对他进行沟通一下哈。12345是属于我们个联动部门，指挥中心110联动就20多个单位，属于我们警情类的，跟我们警务有关系的，他直接可以通过123这个端口直接转到我们指挥中心整个这个报警台。看一下，十三座，东西这上面还没有居民楼，在往上才是居民楼，反正也没什么声音，没有听到这个声源，那我们就走访的这个周边的居民。对啊，慢了。哎，师傅，我们是福州市公安局鼓楼分局东街派出所的。
你这个晚上夜间啊，这个不能住啊，要问扰民啊。等一下，这个居民都有意见，等一下，好不好？你这个装修啊什么之类，放在白天去弄吧。好吧，这个因为现在也八点多了，大家都是小孩子，有的读书啊什么，这个声音比较大，不要去那个，好吧？好，尽量声音减小一点吧。好，明天去弄。好吧。结束了。好，互相理解吧，邻里邻居的互相支持。这边晚上有没有听到人家吹萨克斯啊之类的这种？前几天晚上，每天晚上八点多到九点，是这一般是在哪里声音发出来，会知道吗？有听到，但声音比较响的。我们不知道是不知道的。就是这个后面有。后面是在对面还是说在我们这一侧？应该是这边。这一边这一侧是吧？对啊。这个店就你的是吧？对啊，我的。啊，没，你平时有没有演出之类的？有老头子在那个。哦，在那一侧的。那边有在吹。吹什么萨克斯是吧？对对对。哦，老头子是吧？在哪里？在那桥的那边。桥今晚有来吗？今晚好像没听到。哦，今晚没出来是吧？是在桥的这一侧还是在桥的那一侧？桥那一侧，但是在房间里面也是。他在房间里面，你是会知道哪一间吗？大概。太知道了。你帮忙过去一下吧，邻居的互相理解吧。对，没错。是不是？我记得应该好像是这间，好像是。啊，是这一间啊，南山院。也有可能，应该是有可能是这一间，因为这里面好像是什么灯光比较那个，我们过去看一下。好，谢谢。好，谢谢啊，谢谢谢谢。中介派出所，哎，你好，你们平时这边是有没有听到人家吹萨克斯的？你这边有没有吹萨克斯的这种乐器？萨克斯声音啊，乐器啊，是你这边有吹是吧？有。哦，你那个乐器在哪里？我们看一下，在楼上家里。啊，是你在家，平时是你吹的吗？不是我爸吹的。啊，你爸那个，我们一起上去看一下，因为邻居反映说吹的声音比较大。哦，这个，他接那个人呢？哎，好哇，那很好啊，他在保养的很好，没事，我们稍等一下，时间段，稍等一下，我们跟那个您父亲稍微讲两句，群众有这个反映说这个吹萨克斯声音比较大，这个那我们今天过来例行走访一下，有爱好是支持，我们绝对很支持，但我们音量给他控制一下，没错，哎，你这个音量可以控制吗？可以，那音量我们平时自己能够听得见一下。差不多呀就可以了，又能照顾到你的爱好，也能照顾到我们邻居的感受，好吧，互相理解，没有别的意思啊，好。原先我们12345，他原先是通过指示的，他们是把这个清单打出来，转到我们公安机关的信访办，再转到下面的一些民警进行上门核查，这个就一个时间长，二，延误了战机。那么有了我们警务中台跟12345这个系统对接完以后，我们即使核查，然后形成个任务，清单个表单，限定你在规定时间内，你整个核查情况又还回上来，整个比较良性循环。尿查是12025，请讲。你好。我是这个红旗街建工南路这个家属楼，他们那个楼上啊，那个住户啊，天天不知道整啥提着裤扔的，开看我去告诉他了，那家挠脑袋呢，那家伙那帮小孩。你好，你好。这个楼上是吗？对对对，你楼上不知道他们是整啥玩意，他们是租户，我才进去就看着那个这个屋，就是这个屋里头有两个小子，有两个，我回去啊，闹闹的跟我俩要揍我吧，整啥小孩啊？啊，你私闯民宅，我说你赶紧报警。完他说不我整的，那几个屋整的，就是都什么时间？天天九点以后一直到后半夜，晚上九点之后，嗷嗷都唱歌。行。你回屋吧，大爷，我们上楼看看去。哎呀妈，给我媳妇儿整的都出来那焦虑症了。行，先回屋吧，我们给你解决。就你正睡着呢，咕咚。行。咣。哎呀妈的！行，你们先回屋吧，先回屋吧，大爷。嗯。你好，红旗街派出所民警。你这屋什么情况？这是。没干什么呢。住的是什么人？这块。就是我们。是宿舍啊，还是啥呀？不是租的。你好，咋的了？啊。派出所的民警。啊。咋了？这有人反映你这块扰民。我们不可能，我们一般很晚下班才回。我们看看来。可以。咋还有液化气呢？这个。
现在不用，我这就夏天。这不是人吗？我的，嗯，人都在外面是吗？不都在呢，四个，都在呢。你们是一起在这住啊？认识吗？你们？我们认识啊。认识啊？在哪上班的你们？万达。那咋后半夜回来呢？十点呢，我们9点下班，10点到家咋的？你们在楼上有啥活动啊？平时？活动啊。就住你们四个人，对，是吧？我们四个人身份证出示一下啊。这个房间都是20岁左右的年轻小伙，对咱们这个到来也是比较有抵触的，因为他们认为我这个点是属于正常下班，啊，都没睡觉呢，不认为自己这个行为会造成这个噪音，打扰到楼下住户的休息。我们真不知道。进屋之后也是每个房间都去走了一圈。发现在他这个屋子啊中间是有一堆酒瓶子的，可能是他们下班之后为了放松饮酒了，可能是喝完酒之后这个情绪这块比较激动起来，这可能就是噪音产生的来源。因为楼下住的也是个老头儿，我看岁数挺大的也，这个可能那年岁数大的人睡觉轻，但是我们避免不了，说实话，来个上班，我们避免咱正常的生活，该正常。但是不要说这个晚上啊，那指定没有。你们这些娱乐活动什么，唱歌啥的呀，叮咚叮咚这么响，蹦蹦跳跳啊，就是有，那就避免。邻居大家互相了解，对，了解。他俩这也是啊，就是能小点声小点声，照顾照顾下面这老人家。但你这块挺好，放整个这个地毯。就怕有噪音，对，就怕有噪音。后来经过我们与这个几个年轻的小伙子交流之后，他们也能理解了这个老年人生活习惯和他们这个有冲突，也表示了要避免这种情况，有的话就避免，没有的话就不要它产生。哎，你好。哎，你好，跟楼上那些小伙子说完了，以后我跟他说注意这种情况了。还有说啥呢？以后有事儿，你打我们派出所电话，让我们同事过来解决来。啊，你们你就不要上去找他们，发生冲突也不好。派出所离这近，几分钟就到。避免冲突，回去吧。哎，没事没事，回屋吧，睡觉吧。好嘞。对于我们公安机关，尤其是派出所来讲，是没有这种小警情、小事情的事儿。像这种噪音扰民，尤其这种老小区。发生这种警情，它往往代表着是老年人和年轻群体的一种习惯导致的这个冲突，我们一定要提前把这种情况处理好，从整体上来讲就维护了这个小区邻里之间和谐相处这种情况。我们在海口那个大英村这里，然后有人从楼上丢东西下来砸到人的脸，受伤了。什么情况？丢的什么东西？1578正在砸到谁了？我看一下。从头上砸下去的，都砸晕了，差点砸到眼睛。快点！需要去医院检查不？肯定要去叫他下来解决，要不然他几楼知道吧？让我先拍个照。他的女朋友被这个饭店上面楼上抛下来的一打电线砸到了这个额头的位置，非常的这个离眼睛非常近。现在亮灯那个吗？就是从这个窗户这里直接丢下来的，就是上面亮灯那个了。当事人的男朋友非常确定的说是楼上有人往下面扔的。但是呢，他又提供不出足够的证据，只是一种怀疑啊，一种强烈的怀疑。但是刚才是我先拍个照片，有矛盾吗？前面有，什么矛盾没有？你们在那儿吃饭是吧？明天肯定会走的。好，没事。我们在联系了房东以后，就开始对楼上的住户进行一个排查。你好，有人吗？刚刚。了解一下情况哦。刚才有没有往下面扔东西啊？没有啊。你好，派出所的。我们核查一下你们那个阳台，我们看一下。睡觉是吧？方便进去看吗？看的。有人在。
旁边那个也没有人。经过我们敲门确认，靠近街道的这边有四户是有人的，剩下的是没有人的。随着逐步我们往楼上走，到楼顶的时候就看到楼顶的阳台上有一些散落的电线和一些废旧的接收器裸露在上面。就是这种线了、啊、就是这种线了，是不是？这根是很像的了。你拍一下它那个型号。我看，就这个位置，正对就这个位置，它这个就是刚好是这个位置的，应该有可能是这个了。它有可能原来是不是这种风吹下去的？刚好这个地方。嗯，那这里是不缺口了、嗯？有可能，它这个线都废掉了。它那里又有一些固定电线的卡扣断裂在那里。就我们怀疑绝大可能是这个，因为楼下。302没有人，就对应的是02房。当时我们就联系到楼下的当事人，同时他也把掉落的电线一同带了上来。一个在睡觉，就这个了，都是这个，对，就这个浙江那个。浙江这个同个品牌的。浙江就这个这些东西，没事，我们把房东叫过来了。你也不能说再给他，这会儿让房东把他全部给他清掉。和当事人基本上就确定了，这个电线掉下去被风吹掉的。嗯，让房东把它处理掉。现场的时候我们还发现还有一些电线还是挂在这个墙边啊、有掉落到下面的可能性。你是房东是吧？房东是吧？这个可以啊，对，就这个线我们确定过了，掉下去了我们拿上来的。你像现在这个东西你赶紧把它拆掉，是不是？还有那我们告诉他要把这个安全隐患给排除掉。我跟你说，你今天也是不幸中的万幸，砸到他眼睛，你今天就啊你就赔吧。房东和这个报警的当事人也达成了一个口头的协商，房东同意给他们一定的赔偿，赔了200块钱。我们就先撤了啊。好嘞，好嘞，谢谢你。嗯，行了，没事。我立即通知警察联系你哈。是你们报的警察？是。那工作是放在哪个位置上？放在这里。放在这里先。哦。我刚刚。那些都是其他的，不是放的。都是我的。都是你的。当时据报警人讲，他是对兰花情有独钟，然后那个遗失的兰花是开了花的。买的时候的话应该是200-300块钱，现在开花了的话，因为我们之前去花市去看了一下，类似的这种开花开得比较好的可能也差不多将近1000块钱。你是哪家的人？张静。你是哪家的人？这是哪家的人？是龙头的呀。7:12。来，先告诉你。他们他那个衣服穿个红花心心衣服，在这里，这是人。漂亮姐儿。哦，她漂亮姐儿。如果那盆花就最好看了，我养了好多年了，5-6年了。然后我们根据监控再去追踪那个男子去了哪里。然后我们发现他去了一二栋的一个电梯。拿走兰花的那个男子还是比较特点的，头发比较稀少，身材也比较好认出。他从那个32楼楼层出电梯之后往右走了，然后我们就可以那个缩小排查范围。我们根据房屋的实际居住人员的信息查到，有一名男子跟那个电梯里边拍到的那个男子非常相近，啊，我们就打电话核实。哎，你好，请问是胡老师哈？哎，你好，我们那个江北分局石门派出所的民警，是不是那个从那个家后院的那个楼底下，是不是拿了一个兰花嘛？拿了哈。啊，男子也大大方方承认是当时自己拿的，所以说感觉没人要，就过来拿了。
因为毕竟都是住在一个小区的邻居，都抬头不见低头见，经常见面的。如果说因为这种那个小误会啊引起了这个什么纠纷之类的，可能不可预料。所以说我们当时决定啊，那个以不见面的方式把花放到那个原位置。今天晚上嘛，哎，最好是今天晚上嘛哈。我放这儿。哎，然后你放了过后，那个给我们打个电话嘛。哎，然后我再那个联系一下我们那个兰花的那个主人嘛哈。要得哈，胡老师，感谢配合。他是将自己的兰花放在公共区域，一直没有去看管，然后也没有查看过他的状态，啊，所以我们就不认定这个是一个盗窃行为。浪费你们那个精力资源来说。没有，你们要把，麻烦你放心，我们肯定要甩你们这些问题啊。谢谢你们。